蒙面财经，朋友们好，今天是2020年7月4号。那今天呢，看到一则新闻啊，就是又有一家大的 P2P 爆雷了。那这家 P2P 呢，是杭州市最大的 P2P 啊，也是浙江省排名前3的 P2P。那在7月4号的时候呢，杭州市公安局上城区分局进行了警方通报，那通报微贷网涉嫌非法吸收公众存款，被立案调查。那基本案子呢走到这一步啊，也就宣布了这个微贷网正式爆雷了。那微贷网呢是2011年7月份上线的，运营了接近了差不多9年啊，是非常老牌的一家 P2P。那它主要的业务呢就是汽车抵押贷款。那微贷网呢现在目前的情况就是借贷余额是86亿啊，涉及的投资人呢是11.5万啊，平均差不多每个人砸进去大概7万块钱吧。那微贷网其实在2018年啊到2019年，它其实2019年这一年已经在收缩了，已经在清偿，想归还贷款。因为2018年的这个借贷款余额呢是199亿，到了2019年底呢是收缩到137亿，然后再到今年的这个2月份呢是借贷余额是86亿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它这个过程一直在缩小啊，一直在试图把这个贷款能够清偿掉啊，但是走到今天呢啊，看样子是走不下去了，这个86亿是很难全部归还了。那微贷网它的这个背景呢是第一大股东和实际控制人呢是一个自然人叫姚红的啊，然后同时 A 股有一个上市公司叫汉鼎宇佑，是他的第2大股东，参股了他差不多20%的股份。那微贷网在2018年11月15日呢，它就在纽交所上市啊，所以你看到这个微贷网本身它也是一个上市公司。那当时上市呢，我想应该是为了给投资机构和 PE 和 VC 一个交代啊，毕竟投了那么多钱啊，总要想办法退出。那当时股价最高涨到 13.63 块啊，13.63美元，后面一路下跌到 1.33 美元。那现在的市值呢不足1亿美金。那这里面呢啊，这个关于它的新闻啊，大家可以自己去找再去看详细的一些内容，这个我就不多说了。我主要说这个我对它的这个事件的3点思考。那第一点呢就是不知道大家前一阵子我讲过那个山西阳泉银行这个被挤兑的事件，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啊？那这个微贷网呢，它恰好是山西阳泉银行的第1大股东啊，他在17年4月份的时候入股了山西阳泉银行，当时算是 P2P 参股银行的第1例首例，当时呢是持股 9.76% 啊，是第1大股东，所以你看这里面啊都有相关联的这个关系的啊，前有山西阳泉银行的挤兑，接着这个微贷网的暴雷就来了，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呢啊，我想说的是这个关于二手车的这个交易啊，因为这个微贷网它主要经营的是汽车抵押贷款，那它现在很多的这个汽车啊，这个收不回这个坏账啊，跟这个二手车的交易不景气有很大的关系。那大家看这个啊，这则新闻啊，这个也是最新的，就疫情下全国最大的二手车市场啊，北京的这个花乡二手车市场成交量暴跌，约20%商户出局啊。从这个里面你也可以看到，这个二手车现在的销量非常难啊，所以说也直接对这个微贷网构成了一个致命的冲击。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呢，就是 P2P 暴雷的这个规律啊，不知道大家现在有没有看出来啊？包括前一阵子我给大家讲的这个小牛在线的暴雷，那这个暴雷基本是从链条上最弱的啊，就是最早的时候是从最弱的或者说是最激进的那些 P2P 就开始暴雷，然后一层一层向里面向最核心的头部的 P2P 去挺进啊，去接近，一直到最后头部的 P2P 也挺不住，然后倒下暴雷啊，所以基本是这么一个规律。好，那这个呢就是关于微贷网啊整个暴雷的一些情况，简单给大家做个介绍。那后面呢，这个给大家播放一段就是我的会员直播的内容片段啊，因为这个内容片段呢，我觉得跟这一系列暴雷呢比较相关。这里面呢，我讲到了各个金融机构，包括中小银行、信托、保险、私募、P2P 啊，以及他们所对应的这个资产端嘛，就是很多他们把这个钱投向了资产端的一些大型民营企业啊，或者大型的一些企业的暴雷。那佛说凡事皆有因果啊，我相信看了这个片段以后呢。就会明白很多一切的因缘，其实早在3到5年前呢便已种下。那我在片段里呢还提到了2类的道德风险。那一类呢是做到大而不能倒的这种大而不能倒以后呢就变成永生的这种道德风险。那还有一类呢就是早暴雷早得救的这种道德风险。那好，接下来呢请大家观看我的直播片段。那我昨天做了一个视频，大家应该也看了，就是讲到这个山西的阳泉银行的这个挤兑事件啊，从这个事件引申开来说了为什么小的银行呢就容易出现暴雷啊，尤其到了现在大量的暴雷出现。那其实小银行的事情从去年包商银行大家就开始关注，当然如果不是这个业内的这个债券市场的做这方面的人呢，对这个事情不敏感啊，觉得好像过去就过去了，也没影响它怎么样。
但事实上呢，那个包商银行事件其实还是一个挺大的一个标志性事件。因为自从包商银行那个事件以后呢，其实中小银行的资质啊，中小银行的同业存单的发行呢，就有一定的阻力。虽然呢，央行给这个中小银行的同业存单做了背书啊，比如说你拿小银行的同业存单啊，可以换那个央票啊，可以做质押、做抵押，就是央行给他做了一些担保，然后帮助他去发行。如果没有央行央妈的这个信用支撑的话，其实从包商银行以后啊，中小银行就很难发出这个同业存单了，也就是很难再借到钱了。同业存单我在那个节目里也给大家讲了，就是银行和银行之间的一个债券，就银行跟银行借钱，主要是小银行跟大银行借钱，对吧？借到钱补充它的负债端，补充它的这个就是它拉存款能力比较弱嘛，小银行，那补充它的负债端以后再去释放这个信贷，释放这个信贷资源支持实体经济啊，它是这么一个逻辑。那包商银行呢？这个事儿啊，当时反正这个事儿就是挺严峻的一个事情。然后一直到现在呢，其实只有包商银行目前解决的还可以啊，就重整啊把它解决掉了。后面爆发的这个恒丰银行啊，就山东的恒丰银行，那个很大，它资产规模有1万亿。我昨天节目里没提，其实包商银行的规模也不小了，它也有5、6千亿的资产规模。像那个山东的恒丰银行呢，它是有1万多亿的资产规模，然后还有辽宁的那个锦州银行呢，也有3、4千亿。就是有些城商行啊，你不要看它是城商行，它体量挺大的。你比如说这个北京银行、上海银行，这体量都非常大。这不是简单的城商行，它可能比有的股份行资产质量还要大。所以说，有的这些城商行出问题呢，它有的时候规模也挺大的，也是个大事儿。所以到后面我看新闻的报道呢，就是除了这个包商银行这个事情解决的还比较顺利，后面的这些恒丰银行啊、锦州银行啊，都还是重整的非常困难、非常艰难的。你像这个山东的恒丰银行，这个出钱都弄不清，就是让谁出，地方政府出一部分啊，然后这个中央出一部分，然后这个2部分钱凑起来去救这个恒丰银行，但是就这样也有很大的难度。反正到目前为止，这个恒丰银行啊和锦州银行的这个重整和重组还没有尘埃落定，这就说明呢中小银行的救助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件事情啊。虽然央行的力量也很强大啊，但是如果这个窟窿太多，或者说银行的这个资产规模太大啊，央行救起来也是很有困难的。所以到目前为止，我看到的信息就是，除了包商银行救助的还比较顺利，另外的那2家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包括后面挤兑的什么伊川农商银行啊，还银海盐口沿海银行啊，都后面怎么处理的我们都不知道啊，有些根本就不报道，这是报出来的，报不出来的呢，可能你根本也不知道怎么解决了，或者是不是解决了，我们也不清楚。这是昨天视频里面有些没讲。然后我还要讲的就是往后给大家讲，就是为什么这个银行中小银行的这个暴利，它其实是个必然事件啊，因为这个种子呢，在15、16年、16、17年它就种下了。这主要是就是因为他们这个资产的这个迅速扩张。其实你看金融系统的3大部门啊，就是我们股票炒股常说的金3胖啊，银行、保险、证券，这金3胖，其实这金3胖啊都扩张的很汹涌啊，这个而且每个里面有代表啊，你比如说银行里面的扩张凶猛的代表，主要就是中小银行。中小银行16、17年以后的资产增速啊，基本在15%、20%以上，都是很快的。大家应该也算过啊，如果做股票的话很清楚，如果是年化30%的增长，3年就是翻1倍；如果是年化20%的增长呢，不到4年的时间就是翻1倍。大家想想，从15年以后我们到现在多长时间了？刚好是4、5年了，对吧？怎么也有4、5年了吧？所以很多的中小银行资产规模早都翻了1倍了啊！所以说他们很疯狂的狂飙突进的这种扩张啊，就是这些金融部门，我跟你说，谁这4、5年扩张的最猛，加杠杆最猛，谁就会最先暴露风险，谁就会先出事儿。你看吧，比如说银行里面的代表就是中小银行，这不用我说了，刚才我那个节目也是主要围绕这个做的。然后我们再说信托，对吧？信托也是狂飙突进的，它也是资产扩张很凶猛的，而且越激进的搞资金池的，对吧？搞这个大规模扩张的，搞这种越暴雷越快。你看四川信托，对吧？前几天已经爆了，然后很多人跑去四川信托的总部啊，去这个拉横幅啊，搞游戏搞事没用的，对吧？我之前有一节目我也讲过，我说19年2月份出了那个法规，对吧？维护这个执法权限的权威的那个法规，对吧？出现这种法规以后，你要看到这种法规，你还维什么权呢？没什么意义的。当然闹一闹，就是通过媒体啊把这个事情扩大，可能还有一些用处
这是信托对吧？信托也开始报啊，包括安信信托，那最早的去年就开始报了，然后现在是四川信托。就是你信托里面呢，它也分层，有些呢很激进，有资金池，这就是报的比较快啊。如果大一点的稳健一点的，像中信信托啊这些的就慢一点。所以说上期我也讲，就有朋友问我说应不应该买信托啊，对吧？买信托产品怎么样？那我当然不是很鼓励，对吧？因为信托这个产品它周期那么长，一买3年的、1年的，是吧？收益率现在又这么低，就6个点、7个点，又不是很高。然后呢，因为你信托也是价杠杆里面的一个主力军啊，对不对？金三胖里面啊，当然这金三胖没有信托是吧？就是金四胖。金四胖里面，比如说这个信托，因为是影子银行的一个重要组成成分嘛。那影子银行里面信托的资产规模，我记得在14、15年的时候，当时说突破10万亿都了不得了，都是很大的一个资产规模。那现在呢，都是20多万亿的资产规模啊，也是在5、6年间就翻了一倍。所以说信托大家知道，信托它都资产端都配置的非标嘛，当然很多他买的是房地产的一些债啊、非标啊，就是大型房地产啊，可能好一点。但是大量的信托我们不能否认，它基本都是非标，而且它资产质量没有银行的那个贷款资产质量好嘛。所以说影子银行就是这个概念，就是因为银行资产这个它不符合银行的资产质量的要求，资产质量比较差，所以呢这个才丢给信托，对吧？让信托贷款给他，让信托做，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叫影子银行。所以说信托对应的资产你就知道这个有多差，对吧？相对来讲啊，相对银行的这个资产质量和相对那个债券交易所交易的那些债券的那些资产质量，那肯定是偏差的嘛，非标嘛，流动性又不好，然后又资产质量又没有银行的贷款那些的好，对不对？所以说然后又比较激进啊，加杠杆又比较猛，再加上有资金池，那他不爆雷谁爆雷呢？所以说这就是他也是会爆雷。然后我们再看这个私募基金里面的代表，对吧？私募基金这些年也是大发展，15年以后，对吧？10几万亿，将近有没有20万亿啊？我准确数字不记得了，反正10几万亿的规模嘛。当然大部分都是股权类啊，大概也就1、2万亿是这个就是证券类，证券类大家知道炒股的那些嘛，但是大部分都是股权类。那这个股权类呢里面啊，股权类里面哭了是吧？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股权类里面啊。给他喝上奶。股权类里面啊，这个资产啊，它这个流动性很差。股权类最近几年其实爆雷爆的相当多了，对吧？大量的这个股权类的这个资产底层资产在爆雷，所以股权类这块呢，就是也是一个脆弱的体现了，对吧？就是私募基金里面股权类的爆的很多，所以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说，14、15年以后，谁当时加杠杆加的比较猛，谁狂飙突进的比较凶啊，谁就到了现在的最容易还债的时候啊，谁也就是比较脆弱的时候。所以这不光是银行的事儿，这是整个中国金融体系里面金三胖、金四胖他们共同做的事情，共同的这个资产规模的大扩张，资产规模的狂飙突进啊，导致了这个现象。所以说现在它就有些就是暴雷，它就是必然的，因为前面都种下了因，后面就自然有这个果。所以说呢，我讲的这个呢，大家就是在投资理财的时候呢，就应该小心啊，就应该有所警惕了。你比如你买的有些信托产品啊，有些私募基金产品啊，对吧？有些乃至一些保险产品，保险的资产规模大家不要忘了，也是扩张了一两倍啊。你当时14、15年的时候也是刚突破10几万亿还是多少，也是很大规模。而且很多保险这个后面还发展了这个理财型的这个投连险啊那些，它本质其实是个投资产品，对吧？它把你的钱圈进来以后，它资产端去配置一些资产，不外乎也就是那些什么债券啊、非标啊、城投啊，对吧？再配置一点点权益啊、股票，就这些东西。而且因为我比较关注债券市场啊，那这个不是有一些债最近几年都在爆雷嘛？一些网红债券啊，什么中融新大啊，什么这些大量的网红债券吧，比如山东那一带就很多的网红债券。那这些爆雷的债券里面，他们很惊讶的发现，里面这个投资人居然有大量的这个保险投资人，大量的保险投资人居然在投一些资产资质很差的非标类资产。这个是非常让人吃惊的，就是你想不到一个堂堂的保险公司啊，甚至有些有名的保险公司，它居然资产里面去配置这么差的垃圾的这个非标类资产，配置这些债券，这些公司的债券，你想不到的。所以说你不要觉得保险的这个资产质量有多好，
保险有些保险也很激进的，它也很垃圾的啊，它通过投连险啊这种理财产品啊，每个月给你每年年化许诺你个5.点几啊6点几，然后它转手呢去配置这些资产质量可能并不怎么好，所以说保险的暴雷呢也是要防范的，尤其是投资型的这种保险产品，买的时候要小心啊，要注意好，这个是稍微给大家总结一下吧，大概我讲的一个意思，我想大家明白了啊，就是让大家回避一些前几年非常激进的金融机构啊，他们因为他们的激进，他们吸收这些资金来源的时候非常激进，给的收益率、给的回报许诺非常非常高。那到了现在呢，啊，有一些就开始暴露风险，就要还债。那你这个时候你要高度小心的啊，有些你就不能再去参与啊。这是我给大家就是就着我的那个视频吧，再给大家延伸一下啊，就是告诉你们，就是冤有头债有主，它这前面种的因，后面就有这个果子，所以说你就要小心这些东西。然后呢，我想想啊，我再讲一点什么，15年以后啊，对，再引申一下，这是金融机构的这个狂飙突进，对吧？其实金融机构的狂飙突进呢，你可以马上就会理解到，它其实就对应着实体企业的狂飙突进。为什么？金融企业它不是提供资金的嘛，它不是资金融通方嘛，它大量的提供资金，对吧？提供给谁了？不就提供给的那些很激进的企业嘛？所以这也是这些年有些激进的企业出现暴雷事件的原因，像安邦啊、万达、海航啊、华信大家知道叶简明对吧？抓进去了已经。华信啊，就大量的这些企业都在出现暴雷，他们的资产规模你去翻一翻他们的资产负债表，你就会清晰的看到，从15年以后，不用4年5年，3年翻倍，每年30%的增速，就这么夸张啊，就这么夸张。因为这些企业啊都是树大根深啊，有很深的背景，它可以迅速的很快的拿到各种信贷资源，管你是什么银行的、信托的、影子银行还是私募基金的，它来者不拒，全部拿过来，然后就去转手就去买一些别的资产，海外收购。做买啊，海外收购、杠杆收购啊，上市公司并购啊，对吧？玩这种资本游戏，对吧？做资本运作啊，做市值管理啊，他就跟你玩这些去了。所以说这是一脉相承的，就是因为金融机构的大膨胀，对吧？那必定对应着有实体企业或者实体的一些实体产业的一些大的膨胀，所以就有一些企业也会暴雷，对吧？他们都是一脉相承的。好，这个就是给大家讲一下啊，但这里面我跟你说有一个特别好玩的啊，这个也是我们的一个特色吧，就是道德风险啊，在中国啊特别容易出现道德风险啊。这个道德风险是什么呢？就是说你借钱借的越猛的人啊，有一句话狮子多了不痒，对吧？中国的这个企业大家也能感受到，你如果负债负1万亿，你还怕什么呢？正所谓有些人说了，内债不是债，然后外债才是债啊。对，有一些1万亿以上负债的企业，内债真的就不是债啊。比如说恒大，对吧？1.8万亿，或者当然它里面有很多预收款啊，买房的预收款，但不管怎么说，它的负债率还是很高的。有些企业真的是狮子多了不怕痒，对人家来讲真的是内债不是债啊。这个因为大而不能倒啊，真的是大而不能倒，倒了就是至少一个银行得倒下去跟着。所以说呢，这里面有一个道德风险啊，就是很多人啊，局里面的人啊，就是尤其他们这个核心圈的人啊，局里面他们已经看透了这个东西，谁先负债，谁加杠杆加的猛，谁狮子多了，谁不痒，谁不怕。因为一旦出事以后，反而在国家有利的时候，反而还会救助他。我就比如拿海航做个例子吧，海航最激进，对吧？海航加杠杆很猛，海航也最先出事，但海航出事已经1-2年了，不是还没倒吗？包括现在航空现在这么惨淡，按理说海航的现金流都已经完全被灭掉了，那怎么还没完全就是轰然倒下了？为什么还没有发生雷曼那种事件呢？啊，这就是中国的道德风险啊！你负债加杠杆扩张的越猛啊，然后你先出事儿，好了，你先出事儿，你先得到救助。你负债不太猛的，没有狂借钱的，没有不管3七21啊，老子把钱捞过来再说的，好了，你后出事儿是吧？好了，国家没钱救你了，没有钱了啊，我已经救了前面的了，所以这就叫什么道德风险啊！你胆子大，你先多借钱，你反而最后能被救助；你胆子小不借钱啊，甚至说是借钱晚啊，你可能就负债率都不高，30-40%，好了，当系统性风险来的时候，你照样死掉倒掉啊，这就叫道德风险。